在陆地上行走的鱼你见过吗？它是鱼中的异类，会爬山，能涉水，甚至还可以上树。水陆两栖给你玩的是明明白白，大多数人都叫它爬树鱼或者是过山鲫。但是它有一个非常儒雅的本名，叫做攀龙。它们会经常爬到陆地上吸取氧气。别看它没有腿，嘿嘿，无论它是横着走还是竖着走，这一拽一拽的速度可一点都不慢。累了的时候还会爬到树上睡一觉，乍一看还以为像是死了，其实它是在休息。可能古人说的缘木求鱼，说的应该就是它。之所以它能在陆地上生存，是因为它的鱼鳃上长有肺。啥？鱼身上还有肺？听到这儿，是不是颠覆了你对鱼的认知？没错，攀鱼就是有着双重动力的肺鳃结构。我们正常的鱼只有一个鱼鳃，所以只能在水里呼吸。但是攀鱼却非常的奇怪，虽然也是鱼，但它的鱼鳃却出现了萎缩。它们不能长时间在水里生活，需要每隔20-30秒就要游到水面进行呼吸，要不然它就会被水淹死。虽然这是它的短板，但鳃盖旁边的这个东西却让它牛叉了起来。没有任何鱼有这个器官，它的作用相当于我们人类的肺，所以它可以直接吸入空气进行存活。在下雨天，水里的氧气非常低的时候，它就会逃离水面，来到陆地进行呼吸。遇到河水干涸和食物短缺，它们都不会害怕，因为它们可以随时搬家，寻找新的水源。它秉着想去哪儿就去哪儿的愚蠢格言，只要你不拦着它，它可以去任何它想去的地方。它凭借着非常发达的胸鳍与鳃盖，这能让它在陆地上健步如飞。你可别以为它吃素，其实没有它不吃的东西，荤素完全不忌口。无论是小鱼小虾还是浮游生物，都是它的菜。甚至看到棕榈树，它都会爬上树尖吸取果汁。在搬家的过程中，难免要遇到捕猎者，但它早就准备好了杀手锏。嘿嘿，但想要杀死它，比登天还难。它是鱼中的硬汉，可以在陆地上呼吸。你千万别有想吃它的想法，因为你不一定能把它杀死。它身上的鳞片就像铠甲一样的坚硬，让你根本无从下手。就算你拿刀切它，刀就像切在石头上一样，所以它也被人称作龟壳攀龙。像一些牙口不好的捕猎者，根本就拿它没有办法。而且你的手触碰它千万要小心，因为很有可能把你扎得满手是血。它的战斗模式非常可怕，一旦开启，它会打开像尖刀一样的鳃盖与骨刺，狠狠地刺向敌人。就算是被强大的猎物塞入口中，也会被它那尖锐的骨刺卡伤喉咙。再加上它疯狂的摆动，你不把它吐出来都不行。就算保不了命，它也会与敌人来个鱼死网破。如果你有养这条鱼的打算，我劝你还是死了这条心，因为它不仅生性霸道，而且领土意识极强，基本没有鱼能和它生活在同一水域。5年前澳大利亚就被这种鱼入侵过，差一点就让周边的鱼全部灭绝，好在及时发现。如果你把视频看到了这里，我敢说这种鱼的生存能力肯定是你见过最强的，但它却有一个致命的弱点，那就是温度。它喜欢的温度是18到35度的水温，只要水温低于15度以下，它就会因绝食而死亡。有很多人说这种鱼是不能吃的，以前的农村都是把这种鱼剁碎了喂鸡，其实它是可以吃的，但它浑身都是坚硬的刺儿和鳞片，搞起来非常的困难。没有经验的人确实非常头疼，但炖出来的鱼汤是真的鲜美啊。但如果你在野外钓到这种鱼，你会吃它吗？可以在评论区留言。关注我不迷路，我是叮当，我们下期再见。